泡好的红豆，水开煮20分钟以上。老二，你那年糕里面就加点红小豆啊，你不能再加点别的呀。年糕就是加点红小豆，加点红枣，可以加吗？你再加点葡萄干，加点花生。我送你这个桂格燕麦，你再加点里面不行吗？对吧？你不说还该吗？买的可我的。你敞亮点，你就是下里面大家伙一块使嘛，你去给拿来个嘛。好，这两个哪个是？这个就是桂格高纤燕麦精创礼盒，一共2罐。这个高钙的有复合谷物颗粒，另一个比普通燕麦吃起来更软糯。这2个都挺适合你们这个年龄吃。今早吃哪个呗？我这2样都放了嘛，这倒挺方便的，用热牛奶一冲一泡一搅拌就行了。老阿妈，这2罐都打开了，你就给我放点里面呗，咱尝尝看好不好吃呗。好吧，放点给。吃完饭，娘俩准备开始和面了。今年年糕没少整啊，整4盆。这个是白面，这个是黄面，这个是烩面，这个里面是加燕麦的。你这个彪，你这还给你起面，你都有面给你起啊！你这是高粱米面，你怎么能给你叫烩面啊？你不一那些东西，你就是独一份啊！那是糯米面，你能说你白面呢？那你一年就整一回年糕，我咋知道的我咋一点看吧我？你还跳我？拿什么水和面？开水烫一半，其余高温污水管里一撕菜就对了。妈，你这里面再加点人参燕麦粉呗，加点活力。好啊。你这2盆面都和完了吗？啊，和好了。你看这面就和上这样，你看一握成球，一打就散，就这样就。啊，俺俩呢？俺俩得第一步。